我感觉大家的反应应该会蛮两极的，可能会有很期待这个功能，可能想被拿掉了。可以聊出今天，那我们今天再来讲几则关于 iPhone 15的最新消息。那可能依照你本来对 iPhone 15的规格设计有什么期待，这个或许是好消息。那今天有蛮多项要讲的，我们直接开始吧。好，据 Twitter 爆料者 UnknownZ21 所指出，吼，那 iPhone 15在一开始设计的时候，上面使用接孔还是 Lightning 的接孔，哇，这个真的是会让果粉气死。那其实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时间轴啊，它大概是有一个时间的差距。那据他的讲法呢， iPhone 15最初设计版本它是在2022年的1月开始看到，那上面所使用的这个充电孔还是 Lightning。那很快苹果就改掉这个设计，在3月的时候把全线的 iPhone 15都改成使用 USB Type C 的设计。那所以这个距离 iPhone 15正式上市大约有1.5年的时间，但是距离 iPhone 14全线上市呢，大约只有半年的时间啊。所以即使在 iPhone 14上市之前，他们已经大致上确认了 Lightning 会从他们未来的产品至少是在 iPhone 系列上面全面退休。哇，那这样想起来，他们之前在捍卫 Lightning 的这个言论听起来好像有点矛盾齁。那其实这部分我们都知道，依照欧盟的规定，他们最晚是要在2024年底之前齁，就是要跟随这个规定把全线的产品的充电线都换成一致的 USB Type C。苹果自己也一定早知道这一点了，他们斗过他们嘛，他们也要顺着他们这个规定走。所以在这之间呢，我们也看到他 iPad 其实最入门的版本，它的充电孔也换成了 Type C。那我个人其实对 Lightning 没有任何意见或讨厌，我们就以这个接口本身而言，至少在 iPhone 啊或他们产品上面这些插拔起来的这个顺手度，我觉得是比 USB Type C 还要好的。但是这个问题呢，就是苹果自己本身的产品也没有统一使用这个规格。那以我这个果粉来讲啦，如果你今天要全部的产品，即使你的 Mac、今天的 iPad 什么都还是要依照你自己制定这个 Lightning 规格来走的话，那我没有意见啊，反正我全部都是苹果产品的这种情况下带出去也不会到太不方便。但是现在就是很尴尬嘛，其实你们早在非常多年前开始，不管从你们 Mac 啊、你们 iPad 都已经换成 Type C 的接口，然后你的 iPhone、AirPods 还有你 Mac 所使用的键盘跟滑鼠还是停在 Lightning， 所以这出门旅游的时候线材一堆，真是一团乱哦。对，然后现在又多了一个 MagSafe， 然后 MagSafe 本身有两个不同的版本，一个是给 Mac 用的这种磁吸插拔的这个 MagSafe， 那个就是 Mac 专用，你哪一台 Mac 所附的线就是它专用。那另外一个 MagSafe 就是给你的 iPhone 啊，还有 AirPods 无线充电的这个 MagSafe。对，所以光有线、无线的规格就已经一大堆啦，真的是一团乱啦。那说真的，要提到电子垃圾这四个字哦，你要搞出一堆只有自己可以用但别人不能用的规格，那是一回事；但你搞出一堆规格，连自己的装置之间都不能互相共用，这个才算是真正的制造电子垃圾吧？那最惨的就是在自己装置里面用自己的规格，这些充电速度没有一个是比别家快的。对啊，那很多人关心这个充电功率的问题，有没有机会在 iPhone 15上面看到一个大进步？那我们最近的新闻看到，苹果在这个20瓦的 USB Type C 这个充电孔上面吼，会对他们的制造厂商增加他们的订单量，大约到 120% 左右。那这是郭分析师所讲出来的，因为他们自己认为可能这个全面大改款成 Type C 会增加大家购买这个新充电头的意愿，那可能也会让大家换掉他们万年无瓦的充电头。那依这样看起来嘛，他们目前所主推的是这个20瓦。那另外我们在 iPhone 15的相关消息上面也目前还没有看到任何他们充电功率会增加的消息，所以个人觉得充电瓦数上可能不会有太大的进步，就是大约20出头瓦，那肯定会限定它在什么时候才可以用到这样的功率。不过我的期望是在这样他们所有规格比较统一，至少也跟别家统一的状况下，那因为现在大家使用同规格了嘛，那同时苹果消费者也可以看到说，诶，别人跟我使用一模一样规格的时候，它的充电速度可以到多少，那可能因为这样有一方面的竞争的这种感觉，让苹果的充电功率也向上提升。那最重要的也是在传输速度也要快点跟上。那另外呢，在这个气 2.0 的规范也开始使用苹果的 MagSafe 之后，那我们再来未来也会看到其他厂商的装置，他们在使用无线充电或气 2.0 的时候，可能也会增加 MagSafe 的这个机能在后面。或许是让大家更统一，更有一样的规格。我们可以在无线充电技术上面，也因为看到更多的竞争，有更多更进步啊、更高的功率，或是更有创意的用法，或者是有什么新的突破。那在我们讲到我们先前就是讲到爆料所讲的这个侧边按钮，那这爆料是讲到关于就移除实体按键的这个地方。那这边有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就是讲它的这个声音上下的钮，还有它的开关钮。那我们现在所了解的嘛，实体按钮移除，然后这个会改成触控感应式的按键，那其实让很多手机的厂商有点紧张哈。那其实据郭分析师最新的说法呢，苹果在试产触控感应式这些按钮碰到一些问题哦，他们可能没有信心在要大量生产的时候控制住这个问题，所以这个部分就先被取消了。那所以在于音量键啊，还有这个开关钮会改回
实体按键的设计。那苹果也想说，哎，这个部分并不是一个很重要的大改，可能也不是很多人期待的功能。我不知道你们大家怎么想。那如果把这个问题先移除掉，然后把他们的时间专注在其他的升级啊、其他生产可能会碰到的问题上面，会是一个比较合理的做法。那所以重点呢，就是这个设计的更改不会影响到在量产还有上市的时间，所以我们应该还可以期待一样，今年的 iPhone 15会在9月发表上市。那第二个部分呢，是我们上次讲到的这个音量的波钮哦。那这个部分其实我目前得到的消息还是没有任何的更动，因为它本来做这样的更改就是本来是一个波钮的实体按键换成一个按压式的实体按键，所以我们本来的了解那一颗本来就不会是触控感应式的按键啦，所以这个部分并没有因为音量键的设计变成实体按钮而做任何的更动。所以因为我目前得到消息，它还是会比较像是一个 Apple Watch Ultra 上面的这个多功能键，就除了静音啊，可能还有其他的功能可以让自己去设定跟开启。那我个人觉得我们就先讲这个实体按钮的这个地方，我觉得这个对很多手机壳厂商来说算是松一口气，因为有自己认识的来讲，他们现在也在想说，如果真的换成这种感应式的按钮，他们在手机壳设计上面要怎么做更改？那你可以用直接做开孔的方式，让用户可以触摸得到，可能这个开孔的宽度跟它按压上面你手指的厚度你要去思考。那如果在那个侧面的地方，为了这个按钮可以去触控到而做得更轻薄更窄的话，那又会影响到这个手机壳的保护力，所以算是有点两难。那另外一个方式呢，就是把他们的按钮也增加这个触控式的功能，可以跟本来里面 iPhone 机身上面的触控式的功能做相互感应。但这个就是有个问题，虽然有这样的技术存在，可是他们如果在时机没有出来，没有做这样测试，而且直接用他们以为是的方式去做量产的话，那到时候等时机上手，他们手机壳套上去之后发现不能控制，那这种情况怎么办？所以这个是让现在手机壳厂商配件厂商非常头痛的地方。那现在看起来是没有这个问题，至少在今年还没有，那可能明年再来担心这个部分。那加上啊，现在有关这个 iPhone 15 Ultra 可能会在向后延，所以我们今年所得到的还是一个 Pro 跟 Pro Max 的版本的这个消息，那还有侧边实体按钮的回归啊，还有这个充电口的这些消息，总共整理起来后，就让人感觉到好像每一次我们在可能期待新的 iPhone 在发表或者在爆料的时候，我们有很多期待的功能在上面，然后我觉得很多时候也是我们自己果粉的投射，就是说，会不会今年 iPhone 就会做个大概，把他们所有可以做到最高规格的这些新科技新功能都放在同一支上面，但是到越来越接近生产的时候就会有些问题啊，这个小东西拿掉，那个小东西拿掉，可能镜头又没有那么好，或者是潜望式的镜头又没了，那这就让人感觉就是说，其实 iPhone 从进来几代他们已经不再是具有野心说要做出最好规格的一支手机。那当然开公司就是要赚钱，可是我们在想说就拿 Type-C 的这一点来讨论好了，那其实他们早在2022年的时候就已经知道15要做这样的更动，那如果真的那么在意电子垃圾这个事情的话，其实你可以在更早开始在 iPhone 14或 iPhone 13在你们全线的产品啊，你们的 AirPods 啊 AirPods Max 这些都先改成 USB Type-C， 因为毕竟你已经早就知道欧盟那个规定的年限是在那个地方，那真的要减少电子垃圾的话，你更早就可以开始做这样的准备，也不会让这些装置买了之后可能在明年之后它就变成一个孤儿装置，那可能在外面可以看到 Lightning 的周边线材的生产也越来越少。那我不太知道他们真正出发点是什么，是不是好像要每一次要留一个爆点给一个新的一代，然后又不想给太多，因为想说那我们明年又可以再留一个新的爆点，那每一年都有一个小小的爆点，像去年是动态岛嘛，那今年可能是 Type-C， 那明年可能再有什么荧幕下的 Face ID 啊，或是内变焦的镜头，就这种慢慢慢慢去拖延 iPhone 的生命周期的这种感觉。当然以我这种可能比较早年的果粉开始看起来会觉得比较有点可惜，因为这不是我们习惯的苹果，但也没有办法，这个就是现在库克的苹果了。 OK， 那你们对今天的消息有什么想要讨论的，都欢迎在下面留言，或者想要知道什么更快发表的新消息的话，都可以去追踪我的 IG， 或可以在上面私讯我一些你所得到新的爆料消息。好，那今天的影片就先到这边，我是苹果丁，我们下次明天见，拜。